最近我唱的《满江红》火了，很多人都在学唱。其实呢，我不仅是唱古诗的，更重要的呢是做儿童教育。就这个时代啊，到底用不用忠君报国来教育孩子爱国？很多家长的想法呢是不一样的。我觉得不用纠结于在人生价值观这个层面，我们就回到岳飞当时那个场景，来看看他到底有什么地方值得我们钦佩学习的地方。你看整个词第一句，怒无法冲冠，他把自己的愤怒都宣泄出来了，气得连头发都竖直了。我们再来看看其他诗人在描写国家被侵占也有愤怒啊。王昌龄说，但使荣城飞将在啊，名将在哪里，不叫胡马度阴山。你看杜甫写，国破山河在，城村草木深，感慨老百姓生活实在是太苦了。陆游呢写，天马冰河入梦来，哎，梦中说希望派我去杀敌，但是像岳飞这种直面敌人这么慷慨的去表达，这种气魄在历史上很少见，诗词里也很少见。我们在下一句还能看出来他有勇有谋，非常的冷静。凭栏处，潇潇雨歇，他虽然很生气，但他没有立刻冲出去啊。如果是张飞写这个词，那肯定就是怒发冲冠，冲冲冲。岳飞呢能够静下来，哎，扶着栏杆感慨一下啊，雨刚刚停歇，抬望眼，仰天长啸，壮怀激烈，哎，这国土被人侵占了，我这个臣子啊，内心是大声的吼叫啊，这满心满眼都是报国之心啊。接下来他开始复盘总结自己，30功名尘与土，这功名如浮云，有什么用呢？国家都没了呀。